前往李县的绿皮火车上，李米坐在靠窗位置，金婷坐在他的身边。他俩的穿着打扮尽管已经很低调了，但是那种与生俱来的气质让人一眼就能够看出他们与众不同。诶，这不是金总和金太太吗？最近新闻太火爆，被认出也很正常，一场世纪婚礼就被搞得人尽皆知，又没有戴口罩，也没有刻意的去掩饰。金婷、李米抬眸，一群笑容满面淳朴的人围了过来。真是金先生和金太太呀，好有缘，居然遇见了。哎呦，好般配呀，郎才女貌的一对儿。新婚快乐，幸福久久哦。公司还放福利了呢，我女儿在金氏集团上班，放假还发钱，这老板太好了。大家快坐回自己位置上去，站着很危险的。是啊是啊，你快坐回去。谢谢你们的祝福。哎，金先生，你们怎么也坐火车呀？小情侣体验生活吧。快坐好，站着太危险了，车子还在前进呢。请回到自己位置上，有缘同行，出了什么事可不好，请遵守乘车次序，都坐好吧。感谢感谢。大家依依不舍地回到自己位置上，没多久车子便到站了。